看那个比较大一点的非洲大瓜牛，很大的可能会长到这么大，15公分这么大，哦，整个壳从这边到这边超大的。然后呢，你就可以看它身体这旁边会有一根白白的，哦，那个就是公的才有的，哦，公的的那个交尾器，懂吗？会躲在身体旁边的。11点啊！哦，龙你啊，这样的话我吃不到那个粉圆冰呢。